不幸为日前宣布怀孕，即将在1月举办婚礼。与交往多年的男友田泰俊修成正果，他所主演的电影《生命线索》三日也传来喜事。片中饰演反派的女星陈中瑞爱上该片导演李崇贤。陈中瑞2018年以电影《燃烧恋爱》出道，去年和朴信惠合作电影《生命线索》，在里面有相当精彩的对手戏。陈中瑞更凭借该片夺得第57届白翔艺术大赏的最佳女主角，跃升白翔影后。三日根据还没报道，导演李崇贤和演员陈中瑞恋爱中。对此，陈中瑞大方透过经纪公司承认，和导演因为电影相识，作品宣传结束后带着好感继续见面，直到最近开始交往。李崇贤方面则表示，身边很多人给予祝福。《生命线索》是李崇贤执导的第一部长篇作品，当时电影发布会时，宛如艺人般的高颜值外貌曾登上韩网热搜。而《生命线索》取得不错的成绩后，也让他成为备受关注的新生代导演。这部电影先是传出朴信惠怀孕待嫁，导演与陈中瑞又从同事升格成恋人，完全就是双喜临门啊！